它拧松，像我这拧松了的啊，只需要转下来，很方便的哈。好，把这个铁架子放在上面，放在这个孔上面，反光镜再放上去，就相当于把它垫在这反光镜中间，转上去即可。过来，这风拿过来过后，它这里有一个塑料孔，看到了吗？塑料孔，然后直接装上去就可以了，比较安装也比较简单的这个。好，这边同样的。好，把这个棚子拉过来。这后面的话直接固定在车身的铁架子上面，或者是其他部位都可以，稍微固定一下，主要的就是一个扎紧就可以了。然后反光镜这里根据你的需要，现在把反光镜的那个铁前面的铁架子调好，调好了过后直接绳子绑在反光镜上面，防风固定就可以了。好，其他两边同样的，这是整个安装，如果说你需要拆下来的时候也很方便哈，把这里取掉。